好久没来逛盒马啦，我们看看上了什么新品。我最爱的鸡腿卷，咱们来2个。吃过脆骨肠，你们有没有吃过海苔脆骨肠？虾就已经那么香了，油炸的虾更加香。这个鱿鱼看着也太有食欲了吧，上面好多料呀。来一个，满满一盘都是我的。他们家的这个泰式无骨鸡爪特别好吃，来一盒。我要一根鱼子的，来个鱼子的是吧？对，现在2个特价，我便宜4块钱。哇， 89块钱。那就咱们再来一根熏肉的。熏肉的是吧？对好嘞。这不马上快中秋节了嘛，咱们应景应景，整点月饼。你好，我要一盒芥末蟹黄的，然后一盒鲜肉的。带他们坐上场。来盒马的烘焙区啦，来2个牛油果大福，这俩长得比较端正。这个好好看呀，芒果慕斯派，全款拿下。瑞士卷也可以自选口味了，29.9块一盒。咱们还整上专人服务了，我要一块绿的，再要一块黑的，一块黄的，再来一块这个，是不是拼得很好看？这个图片看着太好吃了，看看是不是与实际相符。拿一盒。乐事可真会整活呀，这俩瞅着都好好看，一样一包。这个不说，咱以为是香水儿，今天整点健康的。来一瓶牛油果奥尼奥雪媚娘。我隐身了。无骨鸡爪，好贵呀！芥末蟹黄，这个配料表好干净。鸡腿卷。
鱿鱼。海苔味还挺浓。这虾的衣服也穿太厚了。尝一下这3款零食，这个是虾味的，泰国的，色拉味。哇，这里面有好多，这么小一个。3根。